从1954年第一部《中华人民共和国宪法》到现在仍然在实行的1982年宪法，都是在随着时代进步，中国共产党和人民的事业不断发展而在不断的完善。我建议大家，还是要从，如何更好地理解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的实践的不断的发展，来，积极的正面的。这样的，他连任一届也好，还是两届也好，只要能带领这个国家越来越富强，是最好的。然后呢，其实按照现在的发展，是习大大的带领下，我们国家走向了富强，包括我们各大军区的改革，他把那个权力也算比较统一起来，统一起来也是为国家的稳定做出了一定的基础。如果是习作继续连任的话，对中国的经济发展，它是特别顺手，而且因为比如现在的反腐这些政策的话，它能继续实施下去，然后对以后的就是社会整治经济发展是有特别大的那个就是发展潜力的。